刘光彦，山东工商学院教授，投资理财研究所所长，对外经济贸易大学外聘教授，博士研究生导师，主要研究方向为财富管理与资本运营、金融市场，多次指导学生获投资比赛大奖，20年来创造了超100倍的收益，著有《中国股市百战百胜的诀窍》。好，同学们，咱们开始啊。这个如何投资中国股市啊，也就是咱们这门课的最后一部分。这个投资人应该具备的基本条件，我们已经给大家介绍完毕。今天上第二部分，如何投资中国股市啊，如何在中国股市获得收益，回避风险啊。投资人必须进行正确的投资分析，以便能够选择正确的投资时机和正确的投资对象。那么这里面，第一，要对股票投资的技术分析，对股票投资的基本分析，能够做出正确的推理来。技术分析理论，技术分析指标，基本分析的宏中微观分析。第三个，在技术分析、基本分析的基础上，写出来正确的投资价值分析报告，正确的预测收益问题、风险问题。强调一句，正确的报告指导你正确的行动，错误的报告将你引向深渊。最后就是选择正确的投资时机和投资对象，第二大部分的这么多，在分析的基础上写出来风险价值报告来，然后委托买卖。最后一部分，如何投资中国股市呢？这个投资人要灵活机动，策略得当，也是中国股市的投资策略和技巧了。第一，紧抓市场热点，紧抓龙头股票。市场投资成功的关键是什么？紧紧跟随市场热点，而且紧抓热点中的龙头股票。证券市场中啊，市场的热点永远是主流资金活动的地方，成交量大、涨幅大的地方，流动性强、可以有效回避风险的地方，相当于战争中的撤退，跟着主力部队走，生存的机会就更多，发展的机会就更多，风险就更小。这第一。第二个，市场热点不断变化，不同时期热点不一样，这是每个投资人要明白的。所以你不要固定在一个地方，面对变化了的市场，你的投资组合呀要不断修正，卖出原来的热点，买入新的热点。第三个，龙头的股票的特点是有充分的流动性，即使股灾来临，也会给投资人足够的逃跑的时间。这一条是每个投资人永远牢记的，同学们。好，紧抓市场热点，紧抓龙头股票，龙头涨幅大，流动性
强，风险小，给你足够逃命的时间，不会让你套牢。第二，每个投资人必须牢记，顺势而为才能成功，逆势而动是一定要失败的。这也是切线理论的核心。第三个，每个投资人要具备高超灵活的投资技巧，这就是投资技巧问题了。第一是跟进策略，市场营销学中的跟进策略，是不是？同板块中某个标的大幅推高以后，尚未启动的同样质地的有补涨的机会，跟进策略。好，这里面有一些啊，像山东黄金大幅上升以后，2016年金贵银业跟随上升，玉光金签也随后补涨，等等等等。这第一个跟进策略。第二个，从上市公司披露的信息中捕捉机会。每个投资人不但要具备研判、阅读企业财务报表的能力，你不但要具备这个能力，而且还要仔细阅读，从中发现投资的良机。第三个，从跌宕起伏的期货市场中寻找机会。期货的价格走势决定了相关上市公司产品价格的升降，决定了这些上市公司的效益的升降，决定了他们的投资价值升降，决定了他们的股价涨跌，决定了投资人的盈亏。我们的众多的上市公司生产的产品在期货市场交易，这些上市公司股价走势与期货市场价格走势密切相关。你比如说贵重金属黄金、白银、有色金属铜、铝、铅、锌、镍、钢铁、煤炭、铁矿、焦炭、农副产品等等等等。特别是钢铁、煤炭，是不是这个铜、黄金、白银？你看山东黄金，我们刚才说了，2016年为什么山东黄金逆势大涨呀？是因为这一年黄金价格，上海黄金交易所的金价从213涨到接近300块。我们看到江西铜、安徽铜、云南铜三大铜的上市公司与上海期货交易所的铜的交易与伦敦铜的交易密切相关的。所以第三个，股票市场的研究脱离不了期货市场的研究。第四个呢，找估值低的标的，从这样的低估值中寻找机会，这是第三个。第四个就是高超仓位管理的能力。仓位的管理啊，就好像一个指挥战中的将军管有士兵的使用一样，满仓时就意味着你的士兵全部投入战场，连一个预备队都没有。一般的指挥员是不这么做的，必须留有预备队以防不测。所以证券投资呀，满仓就是高风险了，更不要说近几年大量出现的融资买股票的问题，这相当于借兵打仗，哪有成功的可能啊。这第一个是仓位的管理哈，不要满仓，就算是在上升趋势中
市场景气时，80%到90%的仓位就不少了。下跌时坚决空仓。最后一个，坚决摒弃融资、借款、挪用公款、炒股的思想，否则的话，一定是一条不归路。这个证券投资市场的研究，中国股票市场投资实务啊，这个我们一共给同学们介绍了六部分。这个中国股票市场投资大框架、中国股票投资市场、中国股票投资分析、中国股票投资风险、中国股票投资实务，或者是如何投资中国股票市场，一共六个部分，我们和同学们介绍完毕了。这个时间很有限，市场很复杂，问题很难，希望大家听课以后能有所收获，谢谢大家。